别看俄乌打得欢，欧洲老铁最心酸，极致跳反欧尔班，移民能源难心安呐。这两天俄乌那边的战况是越来越让人看不懂了，已经断粮许久的泽盛突然回光返照，带着大批的人马攻入了大毛本土库尔斯克州，看似兵强马壮的大毛丢城失地，一路后撤，防线脆得跟纸一样。这一幕直接把北约跟老美都看高潮了。乌克兰甚至一度要向美国提交乌克兰胜利计划，然而还没等美欧这帮大聪明开香槟，大毛的报复便接踵而至了。8月26日，俄罗斯对乌克兰展开了几个星期以来最大规模的轰炸。美联社援引乌克兰高级官员的话称，在当天的12个小时内，乌克兰有15个地区遭到了俄罗斯无人机和导弹的袭击，15个地区遭到了袭击，也就是说，大半个乌克兰在这一天都被俄罗斯袭击了。美联社报道还称，因为袭击规模大，乌克兰的邻国波兰以及在波兰的北约防空系统也被激活，处于戒备状态，以防出现意外。正所谓神仙打架，凡人遭殃。波兰这个大聪明，上接俄罗斯，下接乌克兰，不出点意外都对不起他的地理位置。毕竟几百年来，这孙子也没少出意外。波兰人民的心里早已毫无波澜。搞笑的是，俄乌这一波中路兑现，波兰人民还没叫苦，第一个跳出来的竟然是匈牙利。咱们都知道，任何战争苦的都是底层人民。大毛这一发飙，整个乌克兰都不安全了，大批的乌克兰人开始往欧洲方向逃难。欧盟为了彰显自己的圣母心，早就下了通知，要不惜一切代价让移民入境。这个要求乍看起来也没啥毛病，毕竟仗是你们让打的，打废了炸残了，移民就得你们负责。但问题的症结就在于谁应该负责上面。咱们看看地图就知道，离乌克兰最近的除了波兰，就剩斯洛伐克跟匈牙利了。这帮走线的难民肯定是没钱买机票的，他们只能通过走线的方式进入欧洲。波兰对于大毛苦大仇深，对欧盟忠心耿耿，肯定是服从管理的。但匈牙利跟斯洛伐克就不一定了。今年早些时候，匈牙利就因为拒绝开放边境接收难民，被欧盟法院开出了2亿欧元的罚单。匈牙利总理欧尔班向来不鸟欧盟，他直接吐槽道，对于布鲁塞尔的官僚们来说，非法移民似乎比他们自己的欧盟的公民还更重要。那意思很明显，你们自己拉的屎，凭啥让老子擦屁股？结果这2天，欧盟呢又开始催促匈牙利接受难民，否则将勒令其一次性支付2亿欧元，如延迟支付，则需每日支付100万欧元的罚金。老欧呢听完当场就怒了。匈牙利总理办公室主任盖尔盖利古利亚斯警告说，如果欧盟继续要求匈牙利接受更多寻求庇护者，匈牙利将把这些人送往布鲁塞尔。翻译成人话就是，你欧盟想做圣母婊，那老子就自掏腰包买机票，把难民送到布鲁塞尔去，而欧盟的总部就在布鲁塞尔。这招釜底抽薪，直接把欧盟那帮瘪犊子给干 EMO 了，他们屁都没敢放一个。毕竟站在道德制高点上放屁是一回事，让他们自己服务难民就是另外一回事了。那么匈牙利作为欧盟的成员国，为啥会如此反骨呢？事情还要从2年前说起。2022年2月末，俄乌冲突正式爆发，欧盟与老美立刻发起了大规模的制裁行动。这里面的重点是能源的部分，他们给出的基调是必须得大幅度降低对俄罗斯的依赖，但考虑到欧盟能源转型还需要时间，允许保留部分的贸易，例如天然气。北溪管道虽然被炸了，陆上交易几乎中断，注意几乎2字，并未完全中断，他们还在少量的购买。与陆路的管道天然气贸易相比，欧盟购买俄罗斯的液化天然气的规模还处在较高的位置，甚至还出现了增长。另外还有石油的贸易，它的制裁的方式和天然气贸易正好相反，大幅缩减海上路线，但保持了部分的陆上的管道的贸易。欧盟之所以这样搞，是因为欧洲其他国家可以通过购买美国、加拿大、非洲和中东地区的石油，通过海上贸易，而不再需要海运俄罗斯的石油。但匈牙利、斯洛伐克、捷克这样的内陆国家还得需要陆路购买俄罗斯的石油，于是欧盟在对俄罗斯的石油禁运中，给匈牙利、斯洛伐克、捷克留下了备用方案，即俄罗斯卢克石油公司仍可通过过境乌克兰的德鲁日巴管道的南段输送原油，这条线不在制裁范围内。嘴上说着不要，身体却很诚实，制裁手段如此灵活，直接就把匈牙利跟斯洛伐克看懵了。尼玛，老子活了这么多年，就没见过如此双标的狗。匈牙利总理欧尔班甚至直接开怼，美国在极力劝说欧盟各国不再购买俄罗斯能源的时候，尤其是在指责
匈牙利的时候，美国的贸易商却在私下购买俄罗斯的石油，有时甚至在倒卖。老美一看自己的真面目被揭穿了，于是恼羞成怒，不断暗示要将匈牙利踢出欧盟。而身经百战的老欧根本不怂，他在欧盟大会上多次拒绝通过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的政策，搞得老美呢跟欧盟颜面尽失。那么既然老欧敬酒不吃吃罚酒，老美也不藏着掖着了。今年6月份，泽沈突然以俄罗斯能源巨头卢克石油公司受到制裁为由，暂停了该公司通过德鲁日巴输油管道的原油运输。这一举措直接打击了内陆国家匈牙利和斯洛伐克，导致卢克石油公司无法再向这2个国家出口石油。看似铁板一块的欧盟，为了各自的利益互相倾轧。如今欧盟又想让老欧开放边境接收难民，老欧没把难民真的送去布鲁塞尔，都算是克制了。